好，我是小夏，今天我要来聊聊非长途旅行可能会遇到的一些崩溃的事情。那会想要拍这个主题呢，是因为其实我人现在已经在美国，那我大概会待1个月左右的时间。那这1个月呢，我会拍跟美国我觉得还蛮有趣的主题。那如果呢有兴趣的朋友呢，也欢迎底下订阅我的频道，就可以持续 follow 这系列的影片哦。那在聊聊呢飞的过程之前呢，我觉得可以先来聊聊订机票这个部分。其实我这一次订机票呢，有发生了一个错误，就是我把美金看成台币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其实是有一个原因的。那我这次呢，其实订的是美国台北飞往旧金山的一个航班，那是美国联合航空。那在订的过程中呢，其实有一个部分呢，它是要加，如果你要坐一个比较好舒服的位置的话，它其实要加钱。但是那时候呢，机票的钱它其实显示的是台币的金额，但是呢，在加座位的时候呢，其实它显示的是美金。但是我误以为呢，那时候我以为它一律都是显示台币的状态下呢，我就点选了比较舒服的位置。那时候我以为只是加台币200多块，殊不知呢，其实是美金200多块，所以呢就导致呢我后面在刷卡的时候发现，怎么比我想象中多了好几千块的机票钱？那还好呢，就是美国联合航空呢，它可以在24小时内全部都重新取消掉，所以我就全部重新取消之后呢，然后再重新订一次一样的机票。那这次呢，我就没有选加钱的座位，我就是选它一般的座位。但是其实在选的时候呢，那个一般的座位也已经都好的位置几乎都没有了，就只剩下中间的中间，也就是包括走道的部分都没有，可以说是我觉得里面当中最不好的一个位置。所以呢，如果大家真的要选的话呢，尽量就是选靠窗边或者是靠走道的位置。那我认为呢，靠窗边的位置其实会比较好的。其实我也不是第一次搭美国联合航空，这是我第2次搭。那我第1次搭的时候是选比较靠窗边的位置，那个位置我觉得就比较宽敞。那中间的位置呢，我就觉得相对来说就是非常的拥挤，也比较不舒服。所以呢，会建议大家如果没有要多花钱加位置的话呢，最好是选靠窗边的那边的位置会比较好。那我这次呢搭的是从台北飞往旧金山的航班，那是从台湾的早上9点50分飞到美国旧金山的话呢，大约是早上6点多，是美国的时间。那其实这班航班呢，对于美国人来说呢，它是一个红眼航班，也就是说那个时间呢，其实美国人是在睡觉的。那再加上呢，其实台湾飞过去呢会有时差的问题，所以一方面呢，我希望呢可以调整自己的时差，也希望呢可以有一些时间上的分配啊，可以让自己在13个小时内感觉可以过快一些。所以呢，我把我的13个小时呢分成2个部分，前半的6个小时呢，我就尽可能的可以去做我自己想要做的事情，例如说看电影啊、看书啊等等的，让自己的时间消耗的快一些。那后半6个小时呢，我就希望我和美国人一样呢，就可以开始睡觉，然后睡到那边刚好早上6点多呢，这样子的话呢，会比较把时差可以慢慢的调整过来。然而呢，虽然看似这样的计划非常的完美呢，殊不知呢，实际执行起来呢，却完全行不通。那为了因应呢这13个小时呢，所以我准备了非常多的东西，例如说离线版的电子书啊，或者是一些音乐等等的，让我可以在这13个小时内过得比较快一点点。那可能有人会说，飞机上不是有一些电影啊，或者是一些娱乐设备什么的？那其实呢，我上一次搭美国联合航空的经验就是，它其实有一些航班呢是没有任何的娱乐设备的。也就是说，像我上次搭的时候呢，我预期呢，我也是以为可以看一些电影啊什么什么的，应该可以过得很快吧。殊不知没想到呢，就是飞机上完全没有任何的，就是电视荧幕可以看。所以呢，我就发呆了整整13个小时，然后从桃园飞到旧金山，非常的崩溃。第二个呢，我觉得非常崩溃的呢，就是其实在飞机上面呢，你会感觉非常的干燥。那你吸住了空气呢，你会觉得天哪，很容易口干舌燥等等的。
所以呢，通常呢我就会准备一个口罩，以及我会在上飞机前呢装好一壶的热水，让我自己呢可以吸到一些比较有湿度的一点空气。不然你在吸13个小时的那种空气的时候，你会感觉非常不舒服。那我听说日本呢有一种就是可以增加湿度的那种口罩，那像我觉得那种口罩呢就非常适合在这种长途航班来做使用。那刚刚也有提到说，就是后6半个小时，我是希望可以就是一路睡到美国，所以那时候呢，其实我有去点了一杯酒，那希望让自己呢可以睡得比较好，比较安稳一点点。但殊不知呢，喝完酒之后呢，虽然觉得非常的累啊，然后也有一些想睡的感觉，但是呢，其实完全还是睡不着的状态。那其实一方面来说，是我的位置呢，可能是比较靠近引擎声比较大的地方。那另外一方面呢，其实那时候飞机上有些小孩，那时候有在哭闹的一个状态，所以呢，就导致那6个小时其实并没有睡得比较好。那另外一个还有需要注意的地方，就是在飞机上喝酒的话，如果你平常不是很常喝酒的人，他会因为在比较高海拔的地方，它的酒精的那个循环的速度呢是非常的快的，所以呢，如果你平常很少在喝，或是你是很容易喝醉的人呢，可能就需要小心，不要喝太多，甚至就是不要喝酒的状态。像我妹妹呢，她平常就没有在喝，结果她那天在飞机上呢，喝完之后呢，她要去厕所的时候呢，就差点倒在地上。然后整个空服员呢就非常大阵仗的把他从厕所扛回来，然后一路上就是关照到美国，然后也让我们非常的吓到。所以呢，也提醒大家，就是如果需要喝酒的话呢，可能也需要注意，可能一次不要喝得太猛啊，或是平常没有在喝的人呢，可能也尽量不要少喝一些些。那也有另外一个要注意的，就是其实美国呢，他们是21岁呢才能喝酒，所以呢，如果你是虽然说台湾18岁就可以喝，但是可能在美国的飞机上呢，你就不能喝，你是不能喝酒的。那第3个呢，我觉得比较崩溃的就是不知道为什么搭长途航班呢，就会特别想要上厕所。那因为我这次坐的座位呢是在中间的中间，不是靠走道的位置，所以如果我要去上厕所的话呢，就必须要拜托其他的人让我出去可以上厕所。所以呢，为了不麻烦到别人，就再加上这一班呢又是红眼航班，其实有1半以上的时间呢，别人是想要睡觉的，所以呢，我都趁我旁边走到的要出去上厕所的时候呢，我就跟着去上厕所。这样子的话呢，就比较不会去麻烦到人家，除非是真的逼不得已特别的想上的时候呢，可能才会拜托旁边，或者是他正在醒着看电影的时候的状态下呢，我才会去特别请他让个位让我去上个厕所这样子。那最后呢，我想要分享一个